班紧做，免去南风。夜班紧做，免去南风。南风，南风，群悠群。南风，南风，烟悠烟，烟悠烟。太阳东，夜夜数，最好是摆摆看天北望，一手偷偷剪下心事。爱看东。水墨寒，云从此从天开天，强的是纯属南天北岭。快起来了。快。谢谢。好一点吗？好多了。可以说话了啊，表示好很多。有没有发烧？没有了，谢谢。哪里人啊？我老家在台东。我在屏东，跟你一样很远。家里就你一个人。我还有一个妈妈。我常回去看妈妈吗？要常回去啊。要不然你一个人在外面，他也不知道你的消息。好。连总，我个兄，我那个兄妹，佢就骗你，哪一照片？本聪嘅大陸嘅咋？哦，我去看過嘅啦，應該冇乜嘅問題。唔點樣啊？因為本聰嘅大道，人按用了記下來，咁好。你講我，佢真有地方去嘅話哦，你會放多天涯地異嘅目標啦。還是講起來，嚴總也麻煩呢。嚴總不可以太介意，做唔得出事情啊。唉，我水上哦，做得叫佢多年，都叫佢多年啦。唔過，亞夫圈呢，永遠都不認錯，係講佢嘅反應，人哋按用就要留佢聽數呢。我看叫大家買相片啦，本身應該唔會快咁錯啦，冇用啦，先以後多看看咧，哦。好啦。
怎么样？这么晚了，你要去哪里？我是你的医生，在我还没有说你可以离开医院之前，你是不能离开的。我不想要给你惹麻烦。全台北市人都知道，徐外科的后门是留给那些没有钱缴医药费的人。怎么样？你也没钱缴医药费？我一定会把医药费付清的。那好啊，那就回去疗伤了。缴完医药费，再从大门走出去。你没有走吗？我昨天是梦游啊。院长，他昨天晚上跑出去哦。我在想，他是嫌我们徐外科医疗设备不够先进，病床不够舒适，想转到台大医院去。你知不知道，现在徐外科是全台北最大的私人诊所哎。还好是梦游啊，要不然要报失踪人口，我还不知道你的名字。我叫陈国良。陈国良，脚好多了啊，可以走了。要不要自己走到台大医院？还是我帮你挂号？我会待在这边，把伤养好再走。那就不要梦游了。哎，要不要我帮你啊？下车，快！陈警官，什么代志哈？无啦，麻烦医生哦，帮你看嘛。哦，伊是就是银楼抢案的抢匪，哦。那另外一个有找到吗？开枪打中了，不过现在还在逃。我们警方已经出动大批的警力，不过到现在还没有抓到人呢。你若有看到可疑的人哦，有特别的外伤哦，要去向警察讲。我知。知道痛了哈，还敢抢银楼，痛死你！少浪费2颗子弹。走了。走啊，看什么？这边啊。小蛋，你给我讲咩？跟你讲啊！你看来上班哪来？老廖，你是我的病人啦，前2天动手术。麻烦。我再带一点皮。行，麻烦你。院长，这位病人血压有点偏低。医长，这病人麻烦你看一下。那鱼汤。叫什么叫啊？带你来看病还没叫。你是要打给我看呢，还是我帮他医病？医长，
这个犯人哦，讲伊身体无爽快啦。我副局长哦，叫我两个带来哦，互你检查看卖。先坐下哈。来。哦，好。来，这小心，小心。可以吗？可以。小心。陈先生，你是不是认识刚才那位犯人？不想说没关系，好好待在病房里休息。我去和警察说。哎，你现在最好不要出去比较好。可是我害了你们，大家都在担心。你现在不要想那么多。现在不管你是不是跟犯人有关，你在医院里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把病养好，其他的事情等好了再说。好了，不要再走出病房了。睡一下了哈。什么名字啊？我的阿慈啊。阿刚印啊。好了，听听的跳伊。来到。哦。亚伟啊。鸦片看到。用要痛啊。我气得冲到嘅。嘴角冲到的。係啦。真的假的啊？我同讲啊，用迄铁锅来请我开饭呢。等下啊，你这个无细年吼，要胸内出血啊，即马变啊佫长去啊。你若佫较大力，你就免送来遮，你送去殡仪馆就好啊。哎，即嘛是安怎？啊，即马是安那？我问你啊，我即马若医啊好，过2工你佫送来，啊，我是要医还是无医啊？院长，我甲你挂保证了，后摆绝对袂有这种代志佫发生。好啦，等下做你讲的啊。院长，咱种的即摆这间病院哦，有一寡可疑的病人。我看即摆规个病院内底哦，就恁两个看的上可疑啦。院长，你这样说，我们都不知道你是什么意思哎。你不知道什么意思？外口台猪的卖肉的挂猪啊，拢知影伊的伤是安怎来啊？院长，你即摆讲算像的呢，你真正甲别个医生哦无共款哦。好啦，莫讲这啊，你即摆锁匙吼，把伊手铐拍互开啦，我要检查伊的身体。院长，这手铐即摆袂使拍开啦。你无得拍互开，我是要安怎检查呢？那小五，爸爸。即摆看起来吼，是胸腔出血啊，真严重啊！你回去跟你们上面的人说，这个犯人要开刀，要住院观察，就说是我徐邦新医师说的。院长，学长，这个困难呢。真哪有困难啊！你即摆案件还未破，人就死啊！下摆毋是愈困难。真捌讲这嘛无效啦，小五，你甲顾个，我即摆等下分局哦，甲分局长哦报告这个情况。哦，好。好啦，你出去了。院长，我不能离开这个犯人啦。我没有要你离开，我要你在走廊上等。放心啦，我会看出他。哦，好。院长，我会死的嘛？冲愈管冲，会惊死的。目个唔做啊，你冲骗你。
人家做生意辛辛苦苦的。爱弟啊，爱弟也试甲试过啊，但是若要去种，迄有原因啊。有原因，落到了好教，同伊讲道理。好啦，慢慢啦。迄陈国良，迄毋嘛经人。魔术师啊。真紧啊！那魔术师给马该你呢？啊，一日食三顿，爱记你食哦。啊，顿去吼，感冒啊、金蕉啊，拢袂当食，凉的嘛袂当食，好，你就会使啦。了解了解。较早困啦哈。必须是这样。不会啦。医生，哎，要不要来一根？哦，不了不了。好。你们最近有没有什么可疑的人到你们徐外科来看病？哦，如果有的话，我们会向你通报的。哦，对啊，最近治安很乱，银楼抢匪到现在还有一个没有抓到。如果有什么可疑的人到你们这边来看病的话，你们一定要通报我们知道。哦，会的会的，哦，我们会全力配合。那再帮我们留意一下。好。警官，如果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就先去忙了。哦。这个，带机去买 X 光片。哎，你们要干嘛？要去照 X 光片。哦，好，来，别靠了。院长，可是不靠，万一犯人跑掉了怎么办？他现在胸腔出血，肋骨是什么状况还不知道，你靠上去更严重怎么办？可是这是上面交代的。哎，别靠了。哦。哎，好。小吴啊，哎，学长，状况怎么样？哦，还蛮正常的，就一直这样。你在看书啊？哦，对啊，我要考试了，我就抓时间看个书吧。小吴啊，啊，犯人怎么不戴手铐嘞？啊，学长不是啦，是那个徐院长，他说什么他骨折很严重，铐起来什么会更严重之类的，他就不让我铐嘛。那铐一只手嘛。哎，对哦。哎，病人不能乱动啊！医生啊，阮院长讲这个犯人哦，会当点点关察2、3天。啊，阮两个哦，嘛爱点点顾，而且哦，手铐一定爱铐的，啊，铐拢看会到的所在啦。哇，既然安尼，有发生什么状况，我会详细写去报告顶管。要不是徐院长坚持把你留在这里，我们早就把你带回警局里了。不肯说是不是？不肯说是不是？小吴啊，我不要再讲了啦。哦，有发生什么状况哦，咱拢真清楚啦。不过这是病院呢，伊即摆需要好好照顾。这是病院，阮当然嘛是听院长的啊。等下啊，我甲你讲啦，病院内底哦，刚有病人啦，无犯人啦，你都把握开啦。学长，好啦。好，我透开啦。哦，唔好哭啊啦。阿姊啊，你啊，这妹让注射下医啦，哦，啉奶下的。
听讲你愈好诶，面目嘅问题哦，咱要同等数啦，你先睡吼。秦院长，安自杀的。唔是安自杀，应该骗人诶，当然需要照顾啊。今日哦，换做恁两个，我共我安尼做啦。好啦。学长，我看他现在这个样子啊，大概跑不到哪里去了。都是你啊！老是搞不清楚状况。哎，学长，你会不会觉得哦，自从我们进了徐外科开始啊，这个医院里面的护士、医生，那整个气氛都怪怪的。哎，我也这么觉得嘞。对啊，好像有什么事情瞒着我们哦。会不会是上次蒋银行那个嫌犯被我们开枪打中？到这个医院来了。学长，那我们要不要一间一间病房去搜看看？一间一间搜啊？对啊。可是没有经过院长的同意，要是让他知道了，哎，我们以后这家医院哦都不要进来了。也是哦。这个徐院长啊，这个人虽然不错，可是啊，谁破坏他的规矩，他照样不给面子，肯定就是把他骂个臭头。这家医院啊，上上下下这么多人，有可能窝藏一个嫌犯吗？我看啊，我们还是把这个犯人顾好就好。哦。对了，小哥，我看了，今天你先回去了，我在这里值班了，你明天再来接了。好。真的吗？对，学长。那我先回去了。哎，好。再见。慢慢骑啊。哎，好。阿志，对不起，我害了你。说什么害不害？你怎么会在这边？他们打你哦？没事啊，反正我自己闯的祸，怎么样都是我活该啊。
阿志，你要撑下去啊！你别忘记了，我们说过，我们要一起回家的。我已经完了，我回不去了。你记得我们曾经讲过，你要替我孝顺我妈，替我照顾我妈。你要记得带她去看医生，好不好？好了，阿志，不要再说了啊。早知道就听你的，不要听老孙说的那些，也不会搞成现在这样。老孙呢？我不知道。那天我们去你家，然后警察开枪打中你，我们就分开跑。后来我被警察抓住了，他……那金子现在在哪边？警察就是为了这件事情拷问你，对不对？你怎么那么傻？你不会跟警察说吗？不能，我不能说啊，我不能说。你为了那几块烂金子而赔上你的性命吗？如果这样可以救我妈的命，那就算死也不能讲。你有没有为你妈妈想过？如果你妈的病好了，而你却死了，那她要怎么活？金子在老孙那里，他说他有门路可以卖，他答应我弄到钱就送回老家去。国良，你再帮我一次好不好？回老家把那笔钱拿了，然后带我妈去治病。其他的什么都不要说，我拜托你再帮我一次。你怎么还没有搞清楚啊？你妈的事情，我们可以再想别的办法吗？你一定要去想吗？我只是来拜托你的。我先回病房，不要再连累你一次。阿志，你去跟警察讲实话，说金子在哪边，然后看可不可以自首，好不好？严总，你请来。哟，要做遍叶雄的创空董养冲呢，生件不然大都安用，当然面对强用啦。严总，给安用，我就先来做强强的养流管嘛。谢谢。院长，你有没有看到许光志？许光志去哪里了？许光志到底去哪里了？严总，唔是强啦，买紧了。要比秦院长，没啦，也跟事情老贵良无关系。去挨迄深记，怎我海去分警察大刀啦。同讲哦，呀哈，你行路了，同一路关的啦，同还专业偏锋啦。呀，警察吼，老豆有提有这有提啦，死过迄千呢。我做唔得啲啊！阿志，唔要紧来啦。阿志，哎呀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不要动啊，不要动啊！不要动！叫你不要动啊！不要动！冇这哦，怎么这样啊？给不动啊！
冇这哦。做唔得，我做唔得啲啊！阿祖，快点啦！但係你冇下廠嚟啊！阿师傅，他严重内出血。赶快准备手术室，快点去！哎，陈警官，麻烦你外面稍后一下哦，不好意思。阿志，阿志，阿志，你是谁？跟他什么关系？不要忘记，我们还要一起回家。阿志，我在问你话，你有没有听到？抢匪共犯！阿志，别动！你要干嘛你？你要干嘛？学长，学长，小吴，你来刚好，把他抓起来，带到警察局去。学长，你先不要激动，另一个银楼抢匪已经投案了。局长叫你赶快回去。什么时候发生的事啊？我也是刚才知道，就像许光志说的一样，只有2个绑匪，另外一个不知道从哪里跑出来，说要劝他们投案，被我们开枪打中了。学长，我们根本搞错方向了。我跟你讲，在事情还没有厘清之前，你还是嫌疑犯，不准离开这家医院。阿志，阿志，我们一起说好要一起回家的，阿志，阿志，阿志，我们一起说好要一起回家的，阿志。阿志，而且这样很漂亮。谢谢你大。严总，对，你发讲嘅片吼，等一下就会派人过来调查原因的。安尼哦，好啦，看几天爱天数嘛，加爱天有天数啦。系哦，佢下次本警察大到内上出迄个事情，就会被发现呢。万人做的事情，万人都会负责任的。严重一开始吼，就无留几点动作会反应。阿志同国良啊，都会生意的天天啊。几天遇到事情，当然要有人天数啊。台北安泰呢，过到下尾送来台北逃生发嘅人啊，真无简单的。同爱天都强用啦，爱天当然要同人天数啊。记得要好运哦，遇到严重暗号的人。爱天真爱讲哦，做得做的，每本需要嘅人后，伊是个希望天天啊。当没？
严总，棒妹，也安尼情我考严重，真严重。严总，严总，我阿姊的反应，又安尼咧救伊。那天做医生了，应该做的啦。我阿姊无办法，向院长讲多谢。我做阿妹哦，代我阿姊同伊讲多谢。唔使用讲啦，伯妹，无得伤心的哦。迄讲伊嘛计爱爱天天数的，请用讲吼。好啦，伯妹，爱天先出去，留下来同阿姊讲话。讲真。院长，什么伊啊？我阿姊会去抢，迄个这做阿妹无搞好，请你爱相信啊！爱相信。阿姊啊，佮生孕的时间就无爱读书，高中嘛无读好，我对伊嘛亲严。伊要同朋友去台北，夜上夜下，伊生意就无阿爸，我这做阿妹啊，身体也无嘛介好，我真经唔对哦，用要爱用的。唔怕啦，伯妹，有顾伊啊。讲真。大伯，那要每年去台北过了好梦，你都同我讲好，你还安安放心。你的声音有没有爱我？阿姊啊！心肝了。
妹啊，用爹爹不通哦。唔卡，你讲，同俩跌到这些痛。让伊看一下。林。爸。两个啦。无啊，爸，我听讲你约同学去探水了哦。按用马桶通拿酒，看考多鸟的。我考唔到好好教啦。考唔到好好教，唔怕啦。我考到改查，唔会欠啊。有好教都如何呀？细年考唔好，骗你的阿爸一定会骂嘅啊。爸伫医院，等恁看到生生死死啊！也小可的，快乐轻松要。爸，那你想怪奇怪呢？中文呢，我怕考唔到呢。默读中文呢，要好一下子吐实啊！我真的喜欢的话，爸有喊会拼图了。爸，你讲嘅哦。爸，来摸你哦，还买意思啊？被骗。有一种方法，有个 pose， 马克讲。马克勾你发现。要记得啊，院长，阿志母亲开刀的事情，我会自己处理。你请他过来好，我帮他开刀。这钱的事情哦，你就不用担心。我有手有脚的，自己可以处理。如果真的有困难的话，记得来找我。我很高兴你从这个大门离开的。接下来想做什么啊？我已经很久没有回老家看一下了，处理完阿志母亲的事情，我想就会回去看一下。随时欢迎你回来啊！谢谢，谢谢。啊，对了，麻烦你，好。
先找那个打铁的病人又说没有钱缴医药费。打一千。拜托，他每天打铁都嘛打到生病，有没冇钱？平应的啦。好啦好啦，基本上用讲哦，一定有其个理由咩？我再讲打铁赚多少钱啊？来，再来一个。简总，你有冇收地的钱哦？总唔得哦。哎呀，蛮计较。你哪一边呢？你中午那走啦。啊，既然哪一边做嘛嘅咯？你本年哦，同爸做神灵茶衣啦。啉暗的吼，爸再过去점。送囝无来面那强那，班囝无来厝那，困转那个南马风啊，从山流来过那。来人呐，土贫落苦呐，偏背那个猎巴国家。